Anilao 位于马尼拉的南部，坐落在 Luzon 岛中。从马尼拉乘车到 Anilao 需要2小时30分钟。Anilao 亦是潜水客非常喜欢的潜水天堂之一哦。2小时半算什么？2小时半其实一下子就过了。你们看，大太阳，蓝蓝的大海。我现在就在 Anilao 的 Alpine Dive and Leisure Resorts。这里海水的水温都维持在27至28度摄氏左右，而最佳的潜水季节是每年的12月至5月这段时期。5月以后，因为台风的关系，这里比较容易受影响，所以不太适合潜水。非一般的大考验，我准备好了，潜水去！哇，这个潜水内衣真是很难穿啊。我的天啊， Anilao 的潜水资源真的是非常丰富，这里有的不只是珊瑚，而是一整片珊瑚花园，各自都有特别的色泽，果然非同凡响。还有被誉名为海阔鱼天堂的 Anilao 是欣赏各式各样海阔鱼的绝佳地方，它们像是一个个奇妙的天使隐居在珊瑚花园中。海阔鱼属于裸鳃动物，因为两个触角像是兔子耳朵，所以它也被称为海兔。就这一次的经验呢，其实潜水对我来说真的很有挑战性的，但是一下海之后，我看到那些珊瑚还有那些鱼，我觉得是轻松自在的，真的。刚才下车时没多注意这家 Alpine Dive and Leisure Resort， 走进来却那么堂皇。这里是 Anilao 一级的潜水以及家庭休闲度假村，背山面海，在这片海底下还有丰富的海洋生态。度假村的设计以复古菲律宾西班牙式为主，带点浪漫氛围，也不失休闲时尚格调。无论你是特地前来潜水，还是想要休闲的度假，我想这里都是非常适合大家。